据媒体报道，日前景甜出席某品牌活动，她身穿拼接衬衫，搭配小皮裙，扎着丸子头，非常的可爱。一脸的胶原蛋白，低头浅笑的景甜，真不愧她名字里的甜，让人感觉甜甜的。她还秀出了白嫩的长腿，这逆天的大长腿又细又直，真的是羡煞旁人。景甜的皮肤非常的白嫩，像雪花一样洁白无瑕。一个快奔三的人了，依旧保养得很好，看起来就像十几岁出头的姑娘。走在校园里，不知道的人还以为是个大学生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